今天要讲的故事是我铺垫许久，在无数期视频中埋下线索的2021年朦胧命运的转折点。那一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如果说是因为朦胧拒绝续约而遭天娱毁灭，那么天娱这个掌控他8年的黑势力强迫他签字并不是什么难事，为何对续约秘而不宣，反而将他转手卖给深蓝公司？答案只有一个，为了事发之后能将自己撇得一干二净。可能有人会说，就是为了毁掉他。深蓝公司更像缅北诈骗员一样，对朦胧的压榨变本加厉，脸上常见的淤青肿胀、饥饿与寒冷的折磨，新伤加旧伤，连自由拍摄的机会都被剥夺了，几乎就是在逼他走向绝路。那又引出一个更深的问题，既然他们的目的就是折磨他，直接把他交给深蓝公司便可，何必在2021年放他自由，精心导演这样一场戏？那些被安插在他身边的眼线、周品、看心，他们以朋友甚至恋人的身份接近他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看心为资本二代，他毕业于天津音乐学院，还被报道为持有北京市凯文警示技术研究所约8.4%股份。看心的姐姐看玲和父亲看宏杰都是企业家。用这样一个拥有强大背景的卧底来对付朦胧，可见他在他们眼中价值非凡。真相就是朦胧一直在默默收集证据，并通过熔涂技术将其传播出去。然而当恶人们发现时，他们并没有选择第一时间删除或直接控制，而是更为阴险地篡改了熔涂。与此同时，他们给了朦胧一段虚假的自由，让他在假象中逐渐放松警惕。朦胧掌握的证据涉及娱乐圈的黑幕、洗钱、人口贩卖、器官买卖，在这种情况下，那些人能撇清自身干系已属不易，又有谁敢真正出面救他？或许他们之所以暂留他一命，最终将他虐杀，只是因为他当时仍有价值，而他所造成的威胁在当时尚属可控。更深层的目的，则是通过无休止的折磨制造恐惧，以此对其他艺人形成强烈的威慑，让所有人都清楚，一旦心生举报或泄密的念头，等待他们的将是同样残酷的下场。以他所承受的苦难与绝望，伤痕累累，孤苦无助，换作常人早已选择解脱。然而朦胧却硬生生地挺了下来，不仅熬过了折磨，还以惊人的毅力完成了顾小梦的任务，视死如归，舍身取义，在绝境中燃起最后的火焰。这样的坚韧与决绝，恐怕是那些恶人们无论如何也未曾预料到的。低谷的时候会郁闷，会很不开心，会经常想一个问题，就是会怀疑自己适不适合做这件事儿。我觉得自己走出困境最大的动力就是还有自己想要坚持的事情。一个人自救的能量其实是很大的，因为经历过这些之后，会觉得当初对自己的怀疑其实也是一个思考的过程呗。一夜没睡，看到第二天的太阳，就会觉得还是挺幸福的。那种被阳光照射到的感觉，会让我觉得其实很多事情都不是事儿，不让自己留遗憾。生而为人，向阳而生。